所畏惧，这就是街舞。哎，必须的，必须的，必须的。什么？这个小石猴，猴，咱俩没成，是打火干嘛？打更人用油，打火。啊，下次我教你。你瞅啥？你瞅你咋？东北人嘛，骨子里带的喜剧。回来的感觉就是很轻松，这个节目里边大家能玩的轻松。你享受这舞台，享受舞蹈，说跟大家的一个时候，这个可以。